一躺下就咳个不停，你就以为是感冒，还跑去吃消炎药，喝止咳糖浆。我告诉你，大错特错，你这是要把自己的身体搞垮了。西医不懂这个，只会跟你说是炎症，是细菌感染，然后给你开一堆抗生素。结果呢，你越吃胃越寒，身体越虚，咳得反而越厉害。这完全是南辕北辙，治标不治本。你们都被骗了，真正的问题根本不是外面的病毒，而是你身体里面糟了。中医讲肺属金，肾属水。诸位记住，人老了，肾水本来就不足，你身体里的冷却水不够，上面的肺经就干燥，晚上一躺下，气血一回流，肺里干得像冒烟一样，能不咳吗？这叫燥咳。我讲个道理给你听，这就像家里的烟囱，时间久了里面积满了干灰，风一吹就呛人。你现在判命吃药去压，就像拿高压水枪去冲那个烟囱，灰没冲干净，烟囱先塌了。你要做的是让烟囱壁上保持湿润，那个灰尘粘住了，自然就不飞了，对不对？那要怎么润？解药就在药房里，就是那块白色黄金百合，你去买干百合或者菜市场的鲜百合都行。百合色白入肺，味甘微寒，但是单吃不行，要搭配一点银耳，把它们放在一起煮，一定要煮得黏黏糊糊的，那个胶质出来才行。这碗汤喝下去就是最好的润滑剂，直接给你的肺叶子涂上一层保护膜，这一润，肺不燥了，气也就顺了，晚上睡觉自然安稳如山。这就是标准的金水相生。